Hello， 我是小泽，今天又是狂吃的一天。究竟是什么样的面馆只做到下午2点钟？咱们今天再去看一下。等了10分钟才找到位，终于知道他们为什么只卖到2点半了，因为2点半面都卖完了。他们家而且什么都不用，只卖面都能这么火。先来一小口。是真的好吃。一个小街道，两边停的全是车，有很多人都是开着车过来这边专门来吃面的。你们来成都一定要来这边尝试一下，感受一下这边的一个烟火气，炫一口。来口面汤，哇，舒服。吃完了，还有这么多人，跑了这么远能吃上这么好的面，推荐指数10颗星。你们如果在这边，一定要过来尝一下这家面馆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